彰化县政府动用793万元整修鹿港镇4条破损道路。县长王惠美6日前往县勘改善状况，期望提升乡亲行的安全。今仔隆重来看咱鹿港地区哦，这个工程哦，第一个部分是伫咱的这个基盘处遮哈。那这个因为甲咱的这个秀水的这个交通，那出入的车真多，那遮除了咱的路面的这个改善了。过来就是咱的洞头乡的部分哦，那这条路的总工程是291万。另外，伫高北巷甲咱的这个高建巷的部分哦，嘛是有一款路面哦，非常的这个龟裂啊老旧哈，啊嘛利用这批哈，做一下来给整理起来，啊希望就是讲，让咱的这个进进出出的乡亲哦，那会使有新的一个安全哦，卖讲因为坎坎坷坷啊去跋倒掉哈，啊这个洞头乡的部分啊，会拢会伫咱的这个稻啊修成了以后，迅速。啊，来给做相关的这个处理啊，这个感谢咱镇长，感谢咱议员，甲咱主席代表啊，甲里长大家的这个关心哈，那、县政府会迅速啊，伫这个稻啊收成了以后，迅速来给时间来给完成。今仔特别吼，拜托啊，伊这管路啊，邀请馆长以及咱电影相关的这个民意代表人士哦，来到现场来看这条路，啊也建请吼，咱管路吼，伫咱这看的当然伫多期待，因为迅速吼来甲做一改善，能够恢复吼，伫咱这出入所有在民众，啊是在上班的在乡亲哦，啊出入会当吼有一个新的一个安全。此次计划改善的4条破损道路，沟前里、沟前巷与沟尾巷部分，预计10月20日前完工。沟前里棋盘巷因配合二期道作收成后再施工，预计明年1月中完工。海埔里辅导路自海域路到海民街间路段，预计11月开工且当月完工，期望改善完成后能提升道路使用年限，保障民众行的安全。公益频道许维珍鹿港采访报道。